同学们好，欢迎来到一城有道学堂。今天这次课咱们要学习的还是足太阴脾经上的一个穴位，它叫做阴陵泉。首先呢，咱们还是先看一下阴陵泉它这一名字学名的含义啊。首先呢，因为它位于这个胫骨内侧髁，也就是咱们小腿的内侧，不是外侧。那从阴阳属性上来说，内侧就属阴，外侧是属阳，所以与阴陵泉相对的啊，还有一个穴位叫阳陵泉，它是属于这个足少阳胆经上一个穴位，咱们后边呢也会再学到啊。这个阴字就是这个含义啊，这个陵呢，陵啊，它其实有丘陵啊，隆起的这个意思。因为咱们一会儿学它定位就知道了啊，因为阴陵泉它是位于胫骨内侧髁这个下缘这个地方啊，胫骨内侧髁呢它就本身是一个凸起啊，所以在凸起之下啊。好，接下来呢咱们就来学习一下阴陵泉的定位，它位于胫骨内侧髁下缘与胫骨内侧缘之间的凹陷中。接下来呢咱们就在真人身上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样能够找到阴陵泉。接下来给大家定位一下阴陵泉的位置。阴陵泉呢，咱们最简单办法呢，就是从胫骨内侧缘由下向上推啊。胫骨内侧缘很好找啊，因为胫骨咱们说它是位于小腿的内侧，很明显的一个骨性的标志。大家由下向上推，然后推到大约快到膝盖的地方啊，大家很明显的可以摸到，这个时候呢就发生变化了啊，骨头就向内向外有一个隆起了。那在这儿它是个交界的地方啊，到这儿有个交界的地方，这个呢就是阴陵泉的位置。接下来呢咱们来学习一下阴陵泉的主治作用。首先呢，阴陵泉主治的第一大类病症呢还是腹痛、腹胀或者泄泻这一类脾胃系病症，这个很好理解了啊。因为呢阴陵泉它是足太阴脾经上的一个穴位，那脾经呢它又联系脾这一脏，那脾的生理功能，它的主要的生理功能呢就是脾主运化，那脾呢它可以运化食物，也可以运化水液啊。那如果它的这些运化功能失常的情况下呢，就会出现一系列的脾胃的病症啊，疾病或者症状，比如说这个腹痛、腹胀或者是泄泻啊，泄泻呢当然就是指的腹泻啊。然后阴陵泉呢它还可以治疗妇人阴中痛、痛经、小便不利、遗尿或者是遗精。首先这个妇人阴中痛呢，它指的就是咱们一般简称为阴痛啊，一般呢就是指妇女外阴或者是阴道的疼痛啊。从现代医学来解释呢，常常是因为局部的一些炎症或者一些肿瘤所导致的疼痛的这一类病症。那这个它除了治疗阴痛之外，痛经、遗精，这都是男女生殖系统一些病症。另外呢，小便不利和遗尿又是属于泌尿系统，所以阴陵泉主治病症中第二大类呢，就是整体概括为它可以治疗一系列生殖或泌尿系统的病症。那这是因为呢，还是从它的经脉的归属来解释啊。因为阴陵泉它是脾经上的穴位，那脾这一脏啊，它是有运化功能啊，运化水谷精微，是气血生化之源。另外呢，脾还有一个生理特点啊，就是喜燥恶湿，也就是湿这一种邪气呢，它容易阻碍脾的正常的功能啊。那反过来呢，脾的功能如果被阻碍了、被减弱了，又会导致呢体内呢水湿横行啊，湿邪更盛啊。所以呢，它治疗的这一类生殖泌尿系统病症呢，往往都是因为这个气血不足呀，或者是体内湿邪过盛所引起的这一类泌尿生殖系统的病症啊。尤其其中需要大家注意的啊，它可以治疗小便的问题啊，小便不利，也就是指这个小便排尿不畅啊、点滴不尽啊这一类病症，还有遗尿。另外水肿，第三类病症水肿，其实小便不利、遗尿、水肿，咱们可以总起来归纳一下啊，其实它就是体内的水液的和水液相关的一些病症啊。那阴陵泉呢，
这是它最大的特点之一啊，它可以治疗啊和水湿和水湿啊或者痰饮这些邪气相关联的一些病症，这是它的一个特色。那为什么呢？有一种解释啊，就是因为阴陵泉呢，它是合穴，脾足太乙脾经上的合穴。那从五行属性上来说啊，阴陵泉啊，它是属水啊。那水呢，啊，在五行之中，膀胱和肾就属水啊，所以很多这个小便方面问题或水湿方面问题呢，阴陵泉都可以来治疗啊。比如说这里的小便不利、遗尿，或者是水肿啊，水肿。那阴陵泉主治的第四大类病症呢，就是腰膝肿痛，腰膝肿痛就是腰部和膝盖的问题。其实呢，主要是和它这个，一个是阴陵泉呢，它是位于膝盖这附近，膝盖的问题它当然可以治疗啊。为什么还能治疗腰呢？啊，为什么能治疗腰？其实呢，也是和它祛湿、利水湿这个功能有关系啊。尤其对于一些湿邪所导致的腰痛，它的效果是最好的啊。确实是大家在临床上可以发现啊，如果这个病患呢，他体内这个水湿或者是痰啊这一类的病邪比较盛的话呢，在阴陵泉这个位置呢，压痛一般都是比较明显的。好，那这就是关于阴陵泉的主治。最后呢，就是关于阴陵泉的操作，一般呢是直刺一到两寸啊，直刺一到两寸。其实呢，咱们刚才也说过了，阴陵泉的对面和它相对的叫阳陵泉，在针刺的时候呢，可以从阴陵泉处进针，然后针尖朝着阳陵泉方向啊，叫透刺，就一下针可以沟通两个穴位，这叫透刺法啊。那这个阴陵泉透阳陵泉呢，经常可以治疗比如说膝盖的问题啊，或者是下肢的痿痹一些病症。好，那今天呢，咱们还是从阴陵泉的定位、主治和操作来学习了一下。那今天这节课到这里就结束了，谢谢大家观看，咱们下次课再见。